所以本場比賽也算是曼城正式宣告退出争冠行列，目前仍然是在陣容重建中。我們看到，一旦主力受傷，還有主力狀態不好，整個球隊的實力下滑太大。這場球，巴薩球迷最解氣的是對面替補席上的尼克威廉姆斯。本來說來巴薩都說好了，結果在那兒磨磨唧唧的，最後成了以加盟巴薩逼迫自己的俱樂部給他高薪合同。拿到高薪合同之後，在比爾巴鄂這樣的隊伍，尼克踢的也開始沒有了人樣。正當用人之際，今天謝伊萊西的表現將讓我們對他充滿着期待，說不定這就是下一個魯尼，下一個神奇小子。朋友們，今天的比賽，曼市双雄都遭遇了3连平，比他們更慘的是刚刚换帥的切爾西，還有托特納姆熱刺又輸球了。今天另外一場，紐卡斯爾聯隊在90分鐘以後連扳2球，從2比3落後到4比3反超。還有西班牙超級杯半決賽第一場，巴塞羅那5比0狂勝。所以朋友們，先點讚再看，養成好習慣。提醒大家，周六晚上北京時間7點，老 K 將進行直播，回答大家各種問題。所以感謝您的點讚、分享、評論和熱推，咱們这就開始。誰也沒想到，這個賽季是曼城在最關鍵的聖誕節後3連平。今天坐鎮主場對陣布萊頓，上半場第41分鐘多庫造了點球，哈蘭德主罰命中，可在第60分鐘，日本球王三山勳晃開空當低射破門。最近這段時間，曼城的球員在過元旦節，進攻稀爛。今天點球破門的哈蘭德也遭遇了自己的里程碑。他打入了曼城生涯低於150球，而且只用了173場。過去狀態不好，英超連續3場哈蘭德進球荒，終於通過點球進了一個。而這粒進球恰好也是英超歷史上第35000粒進球，距離英超歷史第3萬粒進球已經過去了4年零131天。當時是2021年8月，伯恩利對陣利茲聯隊，克里斯伍德代表伯恩利打進的。而哈蘭德本賽季英超聯賽也取得了第20個進球，成為了本賽季歐洲5大聯賽第一個打進20球的球員。排在他後面的是德甲哈利凱恩19球，西甲姆巴佩18球，法甲的格林伍德11球和意甲的老塔羅馬丁內斯10個進球。哈蘭德在曼城的進球榜上也成了隊史第7人，比他更高的有阿圭羅260個，埃里克布魯克177，湯米約翰遜166，科林貝爾153，比利梅雷迪斯152，喬海耶斯152。除了阿圭羅和哈蘭德之外，其他都是遠古名將了。今天的首發陣容，由於曼城遭遇了嚴重的防線的傷病潮，所以將年輕的後衛馬克斯·阿萊恩招入了首發。他才年僅20歲，剛剛結束在沃特福德的租借歸隊。由於鋒線實在沒人，曼城也在考慮本月是否簽下水晶宮的格伊。有一說一，小將馬克斯·阿萊恩今天的表現很好。雖然非常年輕，但是很穩定，出球好，位置感也好。雖然速度沒有胡桑諾夫快，但是後衛最重要的是防守能力，腳下還非常有活，甚至以後可以踢後腰。第一次首發就亮出了天才般的表現，一個他，一個胡桑諾夫，今天都表現可以，贏不了球，怪不了中後衛。胡桑諾夫今天比賽中也體現了許多關鍵性的防守，他的回追速度太快，簡直展現得淋漓盡致。身體素質炸裂，只是防守選位和高空球的控制還有不少的上升空間。提點小建議啊，就是還不夠穩，出球也有上升空間。而剛剛傷愈復出的羅德里沒有讓他連場首發，今天打了替補26分鐘，一上場就看見水平，慢慢的也在找回狀態。甚至今天如果最後不上啊，比賽可能還會輸。而另一位後腰首發打了64分鐘的尼科·岡薩雷斯，今天的表現就不怎麼樣。雖然本賽季已經進化，但今天在場上有些拖沓，有些磨磨唧唧。上半場就有一個隨意的出腳，抬腳過高，差點吃黃牌。然後今天的失誤也非常多，丟了球權被反擊，導致被進球。在極快的對抗節奏下，尼科還是有些跟不上，步伐顯得有些狼狽。所以過去瓜迪奧拉精心安排3中場保護尼科，現在確實是人員不夠，所以踢得確實一般。另外中場同樣首發打了73分鐘的福登也是狀態差，不知道是不是連續作戰太累了。今天確實靈性不足，切爾基上來20多分鐘，幹的就比福登在場上70多分鐘還要多還要好。今天瓜迪奧拉戰術方面最大的漏筆就應該早上切爾基啊，上半場進攻根本打不開。如果切爾基早上解放進攻的壓力，那也許比賽就能拿下。到後面等對面進球了才知道着急。可惜切爾基上來也浪費了機會，一腳沒有壓住。不過他創造的機會比前場的另外幾個隊友要強太多。而賴因德斯首發打了90分鐘，今天又顯得射門腳法不到家呀。無球跑動倒可以，但只會前插，浪費了不少的射門機會。所以中前場方面，曼城的比席尔瓦表現還湊合，髒活、累活、硬活，比席爾瓦都在幹。踢不死的老油條依舊每一場都在燃燒。
曼城的球員就是老實人太多，像比席尔瓦这種老油子太少。今天的一脚外脚背真不錯，在场上起到了一個老隊員、一個主心骨的作用。可惜貝爾納多·席爾瓦已經31歲了，在曼城估計也待不了太久。現在土耳其的加拉塔薩雷已經開始對他展開行動，開啟了實質性的談判。加拉塔薩雷把他視為自己歷史級的引援最佳人選，所以到今年夏天，咱們曼城球迷可能就要失去貝爾納多·席爾瓦了。他跟曼城的合同還剩6個月就要到期。加拉塔薩雷希望能夠用類似於薩內轉會時的免簽策略來完成 B 席的轉會。好的，再聊聊哈蘭德。可以看到之前罰丟了2個點球啊，現在哈蘭德的罰點球節奏有明顯的變化，這肯定是台上1分鐘，台下10年功，好好在下面是練習過了。可是最近肉眼可見是真的有點累，跑位都跑不動，每場被對手死盯，也沒人能分擔他身上的壓力。本來過去還有一個格瓦迪奧爾的高位搶點，可惜格瓦現在也傷了。曼城最重要的就是要抓緊讓哈蘭德休息一下，調整他的心態，調整他的狀態。每當隊伍處於危難時刻，只能哈蘭德站出來。而現在隊友給他創造的機會也越來越少，但這3場哈蘭德自己浪費的機會卻不少，就希望好好休息休息，真的是太累了。不過頂級的射手就是要不斷加強自己的短板。好消息是哈蘭德的點球算是練出來了。那麼今天曼城能夠拿到1分，門將多納魯馬功不可沒。今天雖然吃了黃牌，但是提醒大家1月1日以後，英超的所有黄牌就全部清零。好，曼城场上最大的威脅仍然是多庫。多庫的傷剛剛好，太想突破了。再加上對面每次防他都是2-3個球員起步，所以就體現曼城現在的強側弱側太明顯。弱側那邊基本創造不出什麼機會，而且場上也缺乏那種大範圍的轉移，所以就把多庫強側的問題進一步放大了。現在看本賽季阿森納的冠軍已經非常穩。前面追到只差2分的時候，老 K 在節目裡說過，阿森納今年體現出一種極強的意志品質力，而過去的3輪聯賽，這正是曼城現在欠缺的。現在球隊裡最大的問題是福登，前段時間表現非常好，但現在確實狀態又很差。福登本身的風格在中場打個翼位或者偽邊鋒這種副手，可關鍵的時候承擔不了組織核心的任務。本場他的發揮在中場的幾個球員裡還算可以，主要還是賴因德斯沒有發揮出一點作用，所以首發的搭配還得再調整。切爾吉現階段是曼城缺不了的。那麼瓜迪奧拉本賽季很可能是最後一年，最後一年很可能拿不到聯賽冠軍，就不知道能不能去歐冠那邊再拼一下。聯賽方面建議老老實實爭4。最近3輪看出來前場的組合還需要調整，而後防線上人員崩盤，估計未來1-2個月還得丟分，所以本場比賽也算是曼城正式宣告退出爭冠行列。目前仍然是在陣容重建中。我們看到一旦主力受傷，還有主力狀態不好，整個球隊的實力下滑太大。現在曼城跟過往的幾個賽季奪冠的時候相比，整體實力和陣容厚度都差太多，所以老 K 看的不是積分榜上差8分差10分的問題。如果是前2年的陣容厚度，哪怕落後10分也有機會。但最近幾場能看出來，曼城本賽季陣容嚴重透支，關鍵就替補陣容沒有一個配得上是奪冠隊伍的。換作2-3年前的曼城，落後10分呀，只是时運不濟，但今年落後8分是真的曼城實力不行，甚至今天防守還需要2個小將客串。還有就是中場確實缺乏一個能夠拿球串聯的人。過去有亞亞圖雷，有費爾南迪尼奧，有大衛席爾瓦，有京多安，還有德布勞內。現在像這種級別的大将，大家還得給點耐心，讓年輕球員們慢慢成長。可以看到進攻方面曼城基本就靠多庫一個人突破，其余時間到前場就莫名其妙的丟球权，所以導致哈蘭德壓力很大，狀態今天也差，感覺踢得很難受。所以這是老 K 見過攻防轉換最多的瓜迪奧拉的曼城。中場羅德里不在的時候基本沒有控球，拿球就嗷嗷的往前幹，機會其實也不少，但是被打反擊的次數也多了許多。關鍵就是賴因德斯的問題，他的水平不足以讓他和切爾基同時首發，踢球直來直去的，很少在中間進行橫向操作，所以現在因為他曼城的風格有些改变，那麼看着有點像互捅局，但是中前場浪費了太多機會。另外比席尔瓦的年紀也大了，這賽季也是最後的幾個月，如果續約比席爾瓦，英超的身體對抗老將也確實有些勉為其難，所以曼城仍然在重建。如果6月份瓜迪奧拉真走，那麼只有等新教練来了之後慢慢再磨合吧。今天在沙特進行的西班牙超级杯半决賽第1場，巴塞羅那5-0脆勝畢爾巴鄂競技。這場球巴薩球迷最解氣的是對面替補席上的尼克威廉姆斯，本來說來巴薩都說好了，結果在那兒磨磨唧唧的，最後成了以加盟巴薩逼迫自己的俱樂部給他高薪合同，
拿到高薪合同之後，在比爾巴鄂這樣的隊伍，尼克踢的也開始沒有了人樣。有意思的是，導播也一直在帶尼克的節奏，總是把鏡頭搖到替補席上的尼克。最後0-5的時候，在替補席上笑不出來了吧？不是很愛笑嗎？哈哈，尼克，你要想一想，這才是你續約的第1年，未來在比爾巴鄂待下去，你能拿到什麼榮譽？可都屬於咎由自取吧。今天最慘的是西班牙國門烏奈西蒙，又是黄油手，又是神經刀的。看看西班牙隊的替補門将大衛·拉亚、罗伯特·桑切斯，還有霍安·加西亚，分別效力於阿森納、切爾西和巴塞羅那。說真的，今天被灌了5個，身後那3個門將虎視眈眈。拉亞在英超飛天遁地，霍安·加西亞在西甲高阶抵擋，還有侃爺羅伯特·桑切斯，他在車路士說唱。哈哈，西班牙的門將儲備太豐厚。除了這4位大哥以外，還有阿森納替補門將凱帕凱指導，還有佛羅倫薩的德赫亞，以及瓦倫西亞的阿吉雷薩巴拉，皇家社會的雷米羅。對烏奈西蒙來說，唯一的好消息是西班牙主教練德拉福恩特因為患了嚴重的流感，沒有到現場觀戰。本來他是想看看烏奈西蒙和霍安加西亞的直接对話的，所以現在霍安加西亞在聯賽場均失球只有烏奈西蒙的1半。許多球迷認為霍安加西亞應該在國家隊打主力。在上個月底，主帥德拉夫恩特談到這一點說西班牙有很多優秀的門將，現在我也無法預料會徵召誰。我們對烏賴西蒙、大衛拉亞和雷米諾的表現非常滿意。至於從現在到3月或者到6月會發生什麼，誰也無法預料。我們需要保持冷靜，到那個時間點就必須做出應有的決定。這個決定可能會讓一部分人滿意，也會讓另一部分人不滿意。但無論如何，我都會堅信自己做出的選擇是最正確的。好，今天比賽只打了22分鐘，菲爾明一腳4傳4射，費蘭托雷斯彈射破門。8分鐘後，拉菲尼亞傳中，菲爾明破門。4分鐘後又是巴爾德吉射門，烏賴西蒙撲救失誤送大禮。然後又過了4分鐘，拉菲尼亞小角度爆射破門。下半場52分鐘，皮球擊中巴爾德吉後反彈，拉菲尼亞破門完成雙響。過去巴薩的主帥，現在比爾巴鄂競技的主帥巴爾韋德，那熟悉的巴爾韋德敦，哈哈。但是又讓老 K 想起過去在巴薩他最差的就是臨場調整能力。以前在巴薩就是這個問題，只要落後1-2個他就想着放棄。今天也是，只要打強隊，他的臨場調整能力是最大弱點。今天的比賽，佩德里回來，讓整個巴塞羅那看着就不太一樣了。雖然亞馬爾有點小傷，只替補打了18分鐘，但是佩德里又進攻又防守又會傳球，有時候還自己射門，屬於就是玩着就把球給弄進去了。這樣的大師級的發揮依舊非常的穩定。所以老 K 看好決賽巴塞羅那贏皇馬，主要就是對佩德里的偏愛，他的拿球真的舒服，長傳也賞心悅目。雖然進球和助攻數據少，但是如果足球有倒數第2傳、倒數第3傳的統計，這就更能直觀的說明佩德里在當今足壇的地位。看佩德里洗球是真的舒服，我甚至建議所有的老 K 聽眾，只要看巴薩、曼城和大巴黎的比賽，就不要看其他人，眼睛就一直盯着佩德里、罗德里和維迪尼亚。真的，當你習慣了這樣的看球方式，你就會把對足球的理解又上升2-3個檔次。像今天第2個進球，那個跑位真的絕了，就看着佩德里自己跑前面，不知道他要幹啥，結果直接就進了，真屬於策動進攻防守都是一把抓。那麼就帶着所有的隊友打卡下班。今天的拉菲尼亞也是進了2個球，狀態火熱啊！嘗試過人5次，成功過人2次，射正2次，進球2次，均為全場最高。拉菲尼亞的精神力和戰鬥力，感覺就是巴薩真正的隊長。而費爾明·洛佩斯今天1個進球2個助攻，在前場跑的就像永動機一樣。虐菜的時候，費爾明特別穩定，偶爾也能給強隊致命一擊，所以才只有22歲，身高只有1.74米的費爾明，堪稱巴薩的虐菜之王。本賽季各種比賽踢了14場首發，8個進球，8個助攻，年齡長了1歲，數據比上賽季快要翻倍啊！另外20歲的小將巴爾德吉，250萬的身價，你就說總監德克逆不逆天吧？這孩子確實因為過去十字韌帶重傷，所以爆發不太行，只能靠節奏過人。就今天在場上的技術，甚至有點梅西的感覺。這還是大傷以後的樣子，如果沒傷之前，想想是啥樣啊？那麼這場5-0大勝，巴塞羅那也創造了西班牙超級杯歷史最大的分差勝利的記錄。賽後，對方的門將烏賴西蒙說：“我們開場還踢得不錯，但丟了第1個球以後，我們就完全崩潰了。受到打擊是一回事，但被打成0-4又是另一回事。下半場簡直是折磨，我們最後只能盡量頂住對方的狂轟濫炸，免得出現更大的慘案。像今天這種情況，當你被灌了5個球的時候，就不能只怪某個球員了，因為我們所有人都沒有發揮好。”
好，另外關於亞馬爾方面，其實他本人已經準備好首發，可主教練弗里克覺得球員沒有訓練，不能首發。那麼主要是因為早些時候亞馬爾遇到了腸胃病毒的問題，沒有參加巴塞羅那賽前的合練。而主帥弗里克這樣的安排，老 K 就非常點讚。巴薩人才濟濟，這正是練兵的時候，正是看看陣容厚度的時候。如果永遠都守着亞馬爾一個人指望，患上了嚴重的亞馬爾依賴症，那這樣的球隊，這樣的主教練就不合格。特別今天首發的巴爾德吉打得那麼棒。另外，昨天的視頻老 K 也說過，埃里克加西亞不能和德容一起首發，但今天的主教練弗里克就安排得非常好，安排埃里克加西亞後撤，而在6號位上做出人員調整，讓德容搭檔佩德里坐鎮中場，所以赫拉德馬丁就擔任了替補。不過弗里克賽後強調，自己對赫拉德馬丁和庫巴西的搭檔表現還是很滿意的。另外，現在阿勞霍也已經參與了巴薩的訓練，但他仍然沒有覺得自己準備好要出場。這孩子已經26歲，不小了，但是心裡確實有些脆弱。他身體沒有什麼問題，就是精神真的出了問題。過去阿勞霍是一個很好強、很自信的人，個人估計是得了嚴重的抑鬱症。現在他和隊友一起正常訓練，已經感覺逐漸在好轉。主教練弗里克在新聞發布會上再次表達了對他的支持，充分理解他的個人情況。那麼下一步就是西班牙超級杯的決賽，打完了之後就可以等待坎塞洛馳援巴薩。不過最近也有消息說，主教練弗里克對坎塞洛並不太看好。巴薩內部認為坎塞洛不是當下最穩妥的引援選擇，所以還只能走一步再看一步。今天的曼聯在弗萊徹臨時主教練的帶領下，客場對陣伯恩利。可上半場剛打了13分鐘，對面的漢弗萊斯射門打中了海文腳上變線入網。下半場50分鐘和60分鐘，謝什科分別接到逼費和多古的助攻，破門上也梅開二度，一度是2-1反超。可是6分鐘之後，伯恩利的傑登·安東尼都射救主。看來弗萊徹不是天選之子呀，身上沒有那種神奇的光環。老 K 還是那句話，阿莫林帶的虽然不好，但過去每場比賽曼聯能讓人看到配合，能夠看到進攻的閃光點。可阿莫林下課之後，今天曼聯全隊都不在狀態，就感覺每個人心裡都有一層陰霾。而上半場海文的烏龍球沒有辦法，再加上裁判搶戲，強行吹掉了利馬的進球。現在曼聯無論是主場還是客場哨，就好像被特殊關照一樣，完全占不到便宜。下半場謝什科突然開竅，梅開二度。可換下隊長之後，場面再度混亂起來，這就能看出逼費在不在場，曼聯是不一樣的結果。所以阿莫林之所以下課，逼費的受傷也是小小的因素。再加上庫尼亞最近不在狀態，芒特上來也沒發揮出來，所以換帥的決定很容易做出，但關鍵未來的方向怎麼走？今天這場球跟過去滕哈格在的後期基本沒區別，後場出不了球，前場也沒有配合，中後衛竟然是過人次數最多的，這就說明場上一個字兒亂。尤其是前場30分鐘不怎麼樣，不過也有亮點，特別是最近的多爾古確實是找到狀態了，就可惜人太老實，對面完全是個妥妥的紅牌動作，只要多爾古躺地上，对面絕對紅牌。這孩子只有21歲，身體素質絕對爆炸，前面踢得不好，屬於沒有放開，球商也不夠，現在感覺慢慢練出來了，這真是一筆不錯的投資，又有身體又有速度，這樣的邊路球員非常吃香，未來傳中這一塊可以再練練。但有身體有速度的球員在英超踢邊翼位，這才是立足的根本。最近這1個多月感覺是突然開竅，傳中、防守、突破、拿球都比他的身價要高太多，尤其是傳中質量明顯比1年前要好多了。現在多爾古這塊快成了強侧，大部分球都往他這裡傳，再加上他的髮型和長相，有一股子野人的勁兒。而梅努今天上場替補打了16分鐘，哎，就像歐文說的，阿莫林下課最大的贏家是梅努。但是你得自己有這個實力把握這個機會呀。就今天的比賽表現，除了脾氣大沒看出別的。作為中場沒有直塞，沒有長傳，阿莫林都已經走了，卻莫名其妙的有了態度的問題，身體有些沉，速率有些慢，失誤有點多。如果這樣的表現沒有好轉，那麼阿莫林把你按在替補席上，是他做的最對的一件事。好，今天比賽裡曼聯也有收穫，弗萊徹用了18歲的小將謝伊萊西，在場上最起碼敢打門，威脅也大。18歲的謝伊萊西今天的內切射門非常漂亮，差點一球成名，2次機會真就差一點，兩腳遠射質量很高，即使打的是橫梁，還是不由自主讓球迷驚嘆一聲，未來這小孩可期呀。另外就不知道曼聯這賽季怎麼回事，總是打立柱，總是打橫梁。謝伊萊西他其實出生於利物浦，全家都是利物浦的球迷。過去當他小時候，父親曾經擔心他太毒，擔心他傳球不夠多，但當時曼聯卡林頓基地的工作人員很快就讓他打消這種顧慮，
教練們說，孩子慢慢會明白什麼時候是傳球的正確時機的，希望他先掌握如何擺脫困境的技巧。至於比賽的其他方面，可以等到他10歲以後再打磨。萊西出生在一個足球和格鬥世家，他的父親和哥哥都曾經效力於利物浦的青訓營。哥哥後來不僅在英格蘭足壇聯賽開啟了職業生涯，後來還轉型成為職業拳擊手。不過雖然整家都是利物浦球迷，但謝伊卻被送到了曼聯。謝伊萊西5歲生日前就已經在卡靈頓基地參加了首次訓練，7歲就已經和曼聯簽下了合約。因為他的父親覺得曼聯這家俱樂部更適合他的球風和盤帶的慾望。謝伊萊西從小還跟哥哥們一起參加拳擊俱樂部的訓練，而且他還是一名很有天賦的拳擊手。2019年，他打進了所在年齡組36公斤級全國半決賽。萊西在曼聯青訓訓練的專注度和態度一直給各位教練留下了深刻印象。他無時無刻不渴望進步和學習，這種態度源於一種沉靜的自信。他的技術能力非常乾淨，停球、控球、盤帶技巧和決策都很突出。最重要的是他的心態，他帶着一顆真正的好奇心對待每一次訓練，想知道如何才能变得更好。這常常是優秀球員和精英球員的區別所在。他不僅僅滿足於完成一些訓練內容，更想理解訓練背後的原因，以及如何將這些轉化到比賽的情境中。這種心態加上他在曼聯接受的教練的指導，正是造就頂級球員的關鍵。萊西在各級青年隊中的表現都讓俱樂部內部充滿了期待，年僅15歲就已經完成 U18 首秀。但他的發展之路也並非一帆風順。從23年開始，他因為大腿肌肉撕裂而長期缺陣，生長痛也帶來了一些很反覆的小問題。現在謝伊萊西簽約的經紀公司過去的客戶是魯尼，這也是一位出生在利物浦後來成為曼聯英雄的球員。另外就是馬奎爾和魯尼都已經和萊西交流過，幫助他進步。現在萊西依然很熱愛格鬥運動，偶爾會看拳擊賽，也喜歡綜合格鬥 MMA。 雖然身高只有1.68米，但萊西的技術水平幫助他應對了身高上的不足，而且力量很足。小萊西只有6歲的時候做引體向上就能超過自己快20歲的哥哥，從小他就擁有一種成年人的力量。在曼聯青训梯队的比賽中，他是一位喜歡在控球型球队中持球在腳的球员。不過由于考慮到他的傷病史，俱樂部在 U21 的出場時間上對他非常謹慎，讓他的身體自然發育的同時，小心翼翼地幫助他恢復到完全健康的狀態。而現在曼聯青訓已經和他在17歲簽下了一份5年合同。在上個月曼聯0-1輸給埃弗頓的比賽，萊西首次入選一線隊大名單，然後在對陣阿斯頓維拉的比賽中，他替補登場，完成了成年隊首秀。這也是曼聯俱樂部歷史上第256位從青訓營晉升到一線隊的球員。現在曼聯陣中許多球員去參加非洲杯，正當用人之際，今天謝伊萊西的表現將讓我們對他充滿着期待，說不定這就是下一個魯尼，下一個神奇小子。今天曼聯的比賽給老 K 就一個感覺，弗萊徹作為主教練就像傀儡一樣，站在場邊唯一的作用就是根據某管理層的命令，讓謝時科打出身價來證明引援沒有錯。所以大部分時間整支曼聯就圍繞謝時科來打傳中戰術，而庫尼亞的戰術地位就大大下降。不過也正好今天就進了2個球，如果過去一樣給他這麼傳，那麼說不定謝時科現在的進球數已經上雙了。未來我估計就算索爾斯克亞來了，也得當個聽話的傀儡。現在俱樂部高層就是要着力培養梅努和謝时科，對這個老 K 沒有意見，只是不知道曼聯成績到底是上升還是下滑。有意思的是，在這場打平之後，曼聯非常公平地給每一支下半區的球隊都各送1分。打諾丁漢森林，打托特納姆熱刺，打西汉姆联，打伯恩茅斯，打狼队，打利兹联，打伯恩利，都打平了。在劫富济貧這一塊，咱們綜藝聯是一碗水端平，優雅，實在是太優雅了。不過今天比賽中啊，逼費一下場，整個曼聯就全亂了。所以弗萊徹作為主教練也沒有多少臨場指揮的經驗和能力。當第一個丟球出現的時候，鏡頭給了弗萊徹，他肉眼可見的緊張，一臉茫然，甚至可以說是手足無措啊。今天弗萊徹的戰術就是雙順足的邊前衛，雙順足的邊後衛。20年前過去的曼聯就這麼踢的，順足起傳中，哐哐進球啊！所以這樣的安排容易給中鋒刷進球，這也是真的。不過現代足球很喜歡用逆足的邊路球員，所以弗萊徹的安排到底未來效果如何，咱們還得繼續觀察。而今天2個丟球，曼聯可以說是從3中衛轉換到4後衛的後遺症。第一個丟球，海文還在習慣性的站中間，但忘了身前沒有右中衛了，上搶的時候還在猶豫，導致封堵慢了。第2個球，立馬還是當自己是左中衛，以為身後有拖後的中衛防內線，所以很自然的就去封外線，這就把內線給讓出來了。
當初從4後衛曼聯換到3中衛，後防交了不少學費，現在又要換回來，又要交學費了。而比賽中可以看到後腰位置曼聯的弱點，現在只能用胖虎卡塞米羅，可他的運動技能下降的又太厲害，基本沒有衝刺，全是在慢跑。第一個丟球這樣被人打穿，這個賽季還有許多這樣的丟球。當中後衛被人家拉出來，在禁區弧頂附近的時候，卡塞米羅還不知道在哪裡散步呢。作為防守型的後腰，本來應該在中場負責幹掃蕩清理的髒活和累活，但現在卡塞米羅踢得像個攻擊型的中場一樣，總是頂在前面。每當對方打反擊的時候，卡塞米羅總是回不來，一次次讓人看到後衛就直面對方的前锋。現在雖然配了一個烏加特搭檔打後腰，可以部分彌補他的缺陷，但烏加特自己也是個沒有位置感、到處亂跑的。而本來應該在後腰位置上起到拖後核心作用的卡塞米羅，今天這一场沒有發揮這樣的作用，所以讓他搭檔烏加特的雙後腰，既不能起到很好的屏障作用，也沒有梳理組織的功能。唯一的作用也就是定位球的時候搶了幾個頭球，但也沒有辦法，現在曼聯的後腰位置確實沒人，所以目前來看，曼聯是越來越混亂，戰術方面走回了20年前的回頭路，只是不知道這種復古式的足球在今日英超還能不能吃得開。好，今天其他的比賽，水晶宫0-0戰平維拉，曼城和維拉一起丢分，這也讓阿森納本輪有望擴大榜首領先優勢到8分。而伯恩茅斯主場3-2戰勝了托特納姆熱刺，熱刺現在排名英超第14，1年前也是客場不敵伯恩茅斯，當時任熱刺主帥的奧波在謝場的時候也被球迷狂噓加上辱罵，而今天比賽又輸了。賽後熱刺球員范德芬和波羅還和自己熱刺的球迷起了衝突，最終被热刺的工作人員拖走。范德芬似乎向一名热刺球迷发出了约架的邀請。嗨，热刺真是一团糟啊！就不知道最該下課的主教練弗蘭克什麼時候下課了。還有小蜜蜂布倫特福德3-0戰勝桑德蘭，埃弗頓主場1-1戰平狼隊，而且今天場上埃弗頓還被罰下去2個。弗勒姆主場2-1戰勝切爾西，這也讓切爾西吃到了近5輪不勝，尤其是開賽剛剛22分鐘，庫庫雷利亞就吃到1張紅牌。本賽季切爾西已經拿了5張紅牌，英超最多，黃牌更是已經奔50張了。前主帥馬雷斯卡自己就拿了5張。嗨，切爾西現在的比賽讓人連聊的興趣都沒有。不着急吧，等主教練羅塞尼爾上任之後，咱們再慢慢看。另外，紐卡斯尔联队主場4-3戰勝利茲聯，比賽打到第90分鐘，利茲聯還3-2領先，可補時階段91分鐘，吉馬良斯進一個，102分鐘，哈維巴恩斯進一個絕殺。這個進球創造了歷史記錄，也是英超有統計以來最晚的制勝球。好的，明天重頭戲，阿森納對利物浦，老 K 盲猜利物浦不敗。另外，今天葡萄牙聯賽杯半決賽，本菲卡最終以1-3不敵布拉加。在採訪中，穆里尼奧毫不留情地批評了自己球隊的表現。目前杯賽出局，在聯賽，穆里尼奧已經落後10分，也許又一次到了要下課的邊緣。今天有消息，穆里尼奧在本菲卡帥位不穩，而阿莫林就是他潛在的接替者。現在關於曼聯選帥的消息，曼聯計劃和索爾斯克亞和卡里克進一步會談，而范尼也在考慮之列。曼聯將決定到底是誰來擔任臨時主教練，也有可能在新的架構中，索爾斯克亞和卡里克都可能獲得角色。另外，拜仁方面今天有好消息傳來，拜仁和格纳布里的續約談判接近完成，新合同將簽到2028年，還有和於帕梅卡諾的合同也已經達成口頭協議，就只差敲定解約條款。特別是於帕這一邊，對拜仁來說真是吃下了一顆定心丸呀。好的，朋友們，再次提醒大家，周六晚上北京時間晚上7點，老 K 將進行直播，回答大家的問題。謝謝大家，希望來捧個場。那麼咱們明天再見。